李克勤一连九场庆祝入行30周年演唱会来到第七场，除了继续有太太卢淑怡到场之外，克勤多位圈中好友，包括 Eric Kwok、 徐濠萦、佟爱玲、张智恒以及女友等也有来撑场，当中阿徐更是一连三晚到场，名副其实是克勤的忠实粉丝。演唱会期间，克勤也走到第一排观众席和小儿子 Rex 握手，场面相当温馨。当然，克勤也有继续为大家送上精彩的节目。而这场的嘉宾就是当年跟克勤一起参加新秀的周慧敏。来到演唱会这个舞台，不唱两首歌怎么走得了呢？ Vivian 除了和克勤合唱之外，也有独唱自己的经典歌曲。